来继续来看，台中市政府计划要来起代理联合行政中心，本来是要采用 BOT 的模式来兴建，但是因为投资的金额伤大，正歹来招商，所以市府决定要改回自建。地方是来批评咯，毋但浪费着2年的时间，经费嘛起真多，根本就是咧浪费着人民纳税血汗钱。路甲公园等等设施有一个行啊，工程嘛要收尾啊。这是台中市推动的第15期市地中划，嘛计划伫遮起联合的行政中心。本来规划地下2站、地上5站的建筑物，地方人士认为讲，干那起5站真无彩，要求增加楼站。至少要有7楼以上，用 BOT 的方式来向我们的这个市面来招商。结果这个建商来评估之后，哇，这里要20-30亿，觉得实在是划不来。本来讲要 BOT， 即马变自建，地方人士咧批评讲，毋但浪费2年时间，嘛无彩钱。莫过去黑白用投降呀吼，正式市府编预算，咱家己来起。到底是要 BOT 还是要自建？市府的民政局表示讲，目前也未定案。地方人士希望讲，市政府要赶紧编列预算，赶紧起，唔通阁拖。晚间9点，邀请您与世界同步，60分钟掌握全球脉动。What News 9，陈雅玲世界晚报给您崭新视野。